日本共同社2月25日报道，日本政府在自民党的一个会议上表示，如果外国公务船强行登陆尖阁诸岛，也就是中国所指的钓鱼岛，并且被认定为是恶性犯罪，那么日方可以进行危害性射击。此前，日本政府在使用武器上的态度基本上仅限于正当防卫和紧急避险。中共政权在2月1日实施海警法，授权中国海警局使用武器。自6日以来，中共海警船多次进入钓鱼岛附近有争议海域，特别是20、21日连续两天在争议区域追逐日本渔船。日本防卫大臣岸信夫24日在记者会上表示，海警法正在以违反国际法的形式被运用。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当天的记者会上对钓鱼岛链进行主权声索的同时指出，美日安保条约是冷战产物，不应波及第三方。此前，美国新任国防部长奥斯汀曾表示，钓鱼岛受美日安保条约涵盖。美国国防部发言人约翰·科比在23日回答记者提问时明确表示，支持日本对该争议区域的主权主张。不过，共同社报道称，美国防部高官在第二天对此表述做出了修正，重申美国在日中钓鱼岛主权争端上坚持中立立场。从去年5月以来，中共海警船在钓鱼岛水域驱逐日本渔船的行动趋向常态化。有分析认为，日本担心中共试图通过海警法的实施对钓鱼岛进行实际控制，双方擦枪走火的可能性陡增。新唐人记者李兰综合报道。